臭毛球又把他们家的网络密码给改了。奶奶，你看。还吃糖，瞅瞅你那牙。奶奶，你信不信吃了这个糖，我问你啥你都老老实实的回答。你这熊孩子净说大瞎话。啊呸呸呸呸呸，你给我瞎吃啥玩意儿。奶奶，鼻屎是啥味儿的？浓稠丝滑，咸鲜爽口。我说啊，你这密码不对呀，根本就连不上喵地瓜家的网络。这怎么可能呢？亲眼看见他把糖吃下去的呀。妈，我今儿加班就不在家吃饭了。哎，这儿有个糖。这大周末的你加的啥班呀？天天在家吃你做的饭，肉也不给加，盐也不给放。我呀，今天要偷偷出去一个人吃波士顿大龙虾。一个二，三个四，五个六，一二三四五六。哎呦我的妈！假如你有这样的糖，你最想给谁吃呢？